糖醋排骨，哎，好肥呀！都很大一块块的。这个也好肥，今天这个肯定是个肥猪，排骨上都是油。炖了半个多小时，真好吃。骨头上的肉肉嫩嫩的，油油的，好香。北街的好幸福。这样好吃。
来一罐。吃多少次都不会腻。太肥了，地油。吃到嘴里满口流油，太爽口了。特别满足，光顾着吃了。